好，我们大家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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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啊！我们看课本31页啊，讲到第一二三四五第五行啊，他说这个正论啊，这里主要是在讲啊，那么如是我闻啊，这个如是是要让人家相信啊，那么因为不信啊。那就没有办法得到佛法的利益啊。那么还有啊，这个因为讲到啊，这个正论佛法所说的啊，那么基本上啊是要让人家啊，那舍弃啊执取内心的执取，那么包括对于法善法跟恶法的执取。所以他这里说到啊，这如是的第六个意思，他说啊，这个因为啊自叹所行法毁他人法啊，毁谤别人的，那么所以因为这样啊对法的执着，所以在现世啊，那么就互相斗争啊，那么互相伤害，那么因为这样互相斗争互相伤害啊，身业口业意业啊的这样的恶法，那么未来啊会受苦啊，甚至到地狱受苦。那么这个就是在总说这个道理的记啊，所以如说记，自法爱染故，回指他人法。虽持戒行人，不脱地狱苦。好，那虽然啊，你行持的是佛法，或是你行持的是这个善法，但是因为你执着于你所行持的法，那么你憎恨啊、厌恶、毁谤，那么甚至伤害，那么其他不认同你的人啊，那或是不跟你同类的人，那么这样。那么你就会造作种种的业，这些业就会让你啊堕恶道受苦啊。所以他说自法爱染故，回指他人法，虽持戒行人，那么就算你遵守啊宗教的规定啊，但是佛法啊义为先导啊，这个就是以义啊，是一切法啊，就是因为我们的心意决定我们的业啊，那么是轻是重，是善是恶啊，所以就算你表面上都遵守啊这个宗教的规律啊，就是持戒啊，那各个宗教都有它的戒，那么就算你遵守宗教的规定啊，但是因为你实际上啊，那么造作了身口意的恶业，所以仍然会堕三恶道啊，受三恶道的苦啊，那个地狱是最苦的啊，所以这里是在讲这个问题。那么从这里再延伸啊，就是从这个第六再延伸下来，就非常的多啊。那么讲到这个，就是后面啊，讲到这个，就是这个观念啊，就是你对于你的法的执着。那他讲到《法喻经》啊，我们来看。所以他讲啊，这个底下是解释的啊，用法喻经来解释啊，不要执着于你啊所认为的、所看见的、所听到的啊、所以为的。好，他说是佛法中啊，在佛法里面弃舍一切爱、一切见、一切无我骄慢啊，那么基本上爱见慢无明啊，这个四个是佛法的烦恼根本啊。那么，那如果
简单讲啊，就是爱跟见啊，那么基本上就是我爱我见，或者是无明跟贪爱啊，通常是这样讲。那如果讲四个的话啊，就是我爱我见我慢啊，那无明爱见慢无明啊，基本上就是这四个。好，他弃舍一切爱，一切见啊，那么一切见就是像外道啊，有六十二见啊，九十六种外道有六十二见。那么这六十二见里面，不离开两边的见啊，就是有无，有跟无啊，那亦有亦无，非有非无，都在有无里面啊。那么这个是一切见不离开这两种见。那么一切爱不离开，一切爱不离开自我爱啊，就自体爱跟境界爱啊。那么我们可以这么说啊，他一切爱一切见。那佛法要断除的根源啊，就是无明跟贪爱啊。阿含经里面常常讲，那么愚痴无闻凡夫，无明所缚，爱结所系，长夜轮回啊，不知苦之本质。那佛法要断的基本上就是爱跟见啊。那比较维系的就是啊慢无明啊。那基本上主要就是我爱跟我见啊。那么一般我们叫做爱烦恼跟见烦恼啊，那么这里啊一般是讲啊贪爱，那贪爱啊，那主要贪爱如果从它的层次分，主要是三界的贪爱，欲爱、有爱、无有爱啊，但是它根本来讲啊，欲爱、有爱啊，就是欲界的、色界的啊、无色界的。或叫做欲贪色贪无色贪啊，就叫欲贪啊，欲贪色贪无色贪啊。啊，那这个是从它的这个层次来讲，那从它的类别来讲啊，就是说，这是佛法里面讲啊，主要的有所谓三爱。那么从它的类别来讲，其实就是两种爱而已，一个叫自体爱，一个叫境界爱啊。其实就是两种啊，一个是自体爱啊。一个是所谓的境界爱，那么自体爱主要就是又有两种啊，就是一般叫我们叫做自我爱跟后有爱。自我爱就是对自己的这个身心啊，那么爱染现在的五蕴身心啊，那么这现有的身心啊起爱染啊，简单讲啊，对现有的身心就是那么起爱染啊，那么后有爱是对未来的生命渴求啊，对未来的生命。未来生命就是未来的存在啊，就是他怕堕入断灭啊，就是不存在，他起恐惧，他对未来的生命啊，就是一般我们讲啊，对未来的这样的存在啊，生命是一种存在，对未来自我的存在产生渴求，对现在这个无蕴身心产生爱恋啊，那对未来的这个永恒相续产生渴求，那么这个是一个是自我们叫做自我爱啊，后有爱。那么境界爱啊，基本上如果细分的话啊，又可以分两个啊，就是喜贪俱行，比比喜乐啊。这个是瑜伽师经的用法啊，不，杂含经的用法啊，喜贪俱行啊，喜贪俱行，比比喜乐。喜贪俱行是对现有的五欲，
现有的五欲产生爱恋境界，这个是对境界，这个是对本身自身。那么这个是对没有的啊，现有的。那么这个是比比喜乐，是对没有享有的，你享有的，想要有就是你没有啊。对现在有的五欲产生爱恋，对于现在没有你想要有的五欲产生追求啊。那基本上就这两个啊，主要是这样啊。那如果见的话，从它的层次来看啊，那么如果以我见来看啊，以我见来看啊，我见我所见啊，基本上啊，一般我们就分成啊，具生我执，具生我执，跟这个分别我执啊。具生我执啊，跟那分别我执跟具生我执，或者分成两种啊，叫做身见、萨迦也见跟普特伽罗我见啊，或者分成两种啊，萨迦也见、普特伽罗我见。萨迦也就是身见啊，那么这个是一，这个是与生俱来的，这个是生来之后。那么意义是起分别的。那么萨迦也见是身见，以自身为我啊，萨迦也见。那么一个就是普特伽罗我见啊，就是神我的概念。那么萨迦也见只在自己的身上起我执，普特伽罗在我跟别人身上都起执啊，叫普特伽罗我见。那么一般是这么分了 啊普特伽罗我见。那么如果从它的类别来讲啊，那基本上就是有跟无，我们叫做集运我跟离运我啊，就是不离开有见跟无见，有见跟无见，就是有我跟无我啊，不离开有见跟无见啊。那么有无见啊，就是断灭，有就是有一个神我常我。那么这个又可以分啊，就即应我、离应我啊、相在我啊，基本上是这样。好，那这个是我们如果从爱跟见来讲啊，那慢啊，慢是比较维系的啊，我慢啊。那无明，一般我们讲无明就是具生我执啊。好，那这个是我们从一切爱、一切见啊，那么来说。好，那他这里说到啊，他说佛法中弃舍一切爱、一切见、一切无我骄慢啊，弃就是我慢了、啊。那么悉断，都把它断除。那么如果你断了一切爱，那么你就阿罗汉了。或者说你断一切见，那么有我见一定会有我爱，有我见一定会有我爱，有我见一定会有我所见，有我爱一定会有我所爱。那么我爱、我见、我爱就引生种种种种的烦恼啊，基本上是这样。那种种的烦恼就造种种的业，种种的业烦恼啊，发业论生啊，那么就会造成种种的三界六道的果报啊。其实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就看到这样的一个现象啊。其实我们说佛法最重要在解释身心现象跟生命现象。身心现象是指这一世的啊，我们的身心现象。那么生命现象是生生世世，从过去现在到未来啊，从无始劫以前啊到无始劫的轮回啊。那么除非你证了阿罗汉，要不然啊，这整个过程它到底是什么形成的啊。所以佛法最主要在探讨就是对于我们身心现象的分析啊，对于生命现象的剖析啊，这个很重要。所以修行不能离开对五蕴身心的关照啊，那么不能离开啊对于啊解脱的这个趋向需求。因为解脱就是要把痛苦的生命现象，那么这个问题做解决啊，做一个彻底的解决啊。那么你要对生命现对于轮回这种生命这种我们叫做流转的啊，那么杂染、爱染、流转的这种生命现象，缘起有两个嘛，一个叫做流转，一个叫做幻灭嘛。流转就是苦的嘛。对于充满痛苦
啊，所以五蕴身叫做什么？存大苦蕴聚啊，存大苦蕴啊，就是众苦聚集的生命。你想要对于这样众苦聚集的生命，那么超越啊，所以他常常会讲啊，你要超越越苦啊，断苦离苦，离苦断苦越苦啊，那么你必须要先离贪爱，越贪爱就是离贪爱，然后断贪爱，然后能够超越贪爱啊，基本上是这样。这个是阿含经里面常常在讲的啊，所以你必须要，因为你所有的业都是跟你的五蕴身心有关系，你所有的苦都跟你的业有关系，跟你的烦恼有关系，你的烦恼跟你的身心对境界的执取有关系。那么所以你如果不从这个地方下手，你是很难离苦的啊，这个是佛法中很重要的一个道理。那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啊，并没有真正了解这个道理，所以啊，祖师大德讲的都是心外求法，那么基本上啊，不是徒劳无功，就是背道而驰啊。那么所以应该要好好的思维这个道理。好，那所以他这里在讲啊，那么弃舍一切爱一切见一切无我骄慢七断，都把它断除了，那么不执取，你只要有所执取，你就没有，你就是有所爱有所见，你只要有所执取，那你就是有所爱有所见。所以取是从哪里来？取从爱来啊，爱取有，那么取就有苦。那取有四种取啊，那基本上就是对五欲的执取，对境界的执取，贪爱啊，观念上行为上啊，那么我与取啊，那么还有一种就是啊，就是欲取啊，讲叫取执取啊。那么这个取啊啊，就是我们佛法重点在离苦啊，它是这样啊，所以它也是爱跟见啊。那么佛法里面爱无明爱取有啊，无明是名色六路触受爱取有啊啊，从这里讲啊，触受爱取有。好，这个取这个有，有就是有生命啊，有生命就有苦啊，就是会有生命的存在。那生命的存在，三界六道主要就三界，欲有色有无色有，啊，就三界六道啊，所以它只基本上是指生命的存在啊。那么不超出这三个范围，欲有、色有、无色有，啊，就欲界、色界、无色界。好，那生命的存在，它一定有生跟死啊。生命的存在一定两种现象啊，有生跟死，只要有生，必然有死。死不一定会生，如果你解脱了就不生，如果你没解脱以前，没有证阿罗汉以前，死必然会生，那生必然会死啊，生必然会死，死不必然会生，证阿罗汉就无生，没证阿罗汉以前，生必定死，即使证三果也一样，死必定在生啊。那这个实际上这样。好，那生死之中，生死之中，生命的存在就是有啊，那么有，所以有后面是什么？爱取有，那么就有什么？有生啊，就会有生命，就会促成生命的存在。只要有执取，就会促成生命的存在，叫做发业论生嘛。啊，那么这个生就必然会有死，生死之间一定有什么啊？老病，生理上的变化，生理上的变化以及心理上的变化，就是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一定会有这一些啊，这是生理上的啊，这个是心理上的啊，会有怨憎会，因为境界的变化，它就会心执取境界，你不执取就不会，你一执取它就会啊，这个是生理上的变化，不管你执取不执取都会，不管你执取不执取都会，阿罗汉也有老也有病啊，生到死之间啊，佛陀也有，但是他就没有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啊，就这样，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那
么这一些苦，都是因为五蕴炽盛。那么当然，五蕴炽盛也可以是一种苦，就是因为身心不断的起烦恼。那么也可以说啊，五蕴像火一样在烧，无常变化，那么境界也不断在变化啊，就会有这些苦。那么这合起来就是八苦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啊，基本上是这样。那佛法里面啊，叫做众苦充满啊，它基本上这个有就有苦，有就有苦，所以它叫做众苦充满，纯大苦蕴聚集。所以众苦充满，这个是佛教的一个说法。那么《阿含经》到最后啊，老病死忧悲恼苦，生老病死忧悲恼苦啊，这个没错，它是忧悲恼苦，它有忧悲恼苦。那么忧悲恼苦，那么叫做纯大苦蕴聚集。啊，叫纯大苦蕴，基本上是讲这个。所以它要解决的其实是苦。是生命中充满痛苦的生命，啊，那么好，那现在这个是佛法要说的，这后面就生老病死了啊，就这一些。好，那么有取是怎么取？一般来讲，其实就是对于爱的执取，这个爱是由无明相应的啊，前面没有，我们讲这个就好了。那么取基本上也分两大类，啊，那么就是我们说的爱跟见啊，那么基本上有四取啊，我与取。欲取，基本上一个是欲取，欲取是对于无欲取，就是执着，执取，啊，执取不舍，贪恋不舍，一般叫做执取是贪恋不舍，贪恋啊，但是很快就舍掉了，哈哈，那就不成取，贪恋而且不舍。就是相续的贪恋，不断的贪恋，啊，那对于你的观念、你的行为，你一直这样做，你坚决这样做，啊，那你除了你想这样做之外，你一直这样做，啊，那贪恋不舍，那么这个就是欲取，对无欲的执取，那如果色界无色界，都就是对色界啊这个身心的喜乐啊，那么极尽啊这种执取。那后来对法的执取也是一种执取，啊，另外一个啊，这个欲取，啊，那么另外一个其实是属于见取的部分啊，就是我与取，就是我见啊，那么有我，啊，其实这个就是啊我见，那么一个是见取，啊，见取就是你的错误的观念，啊，那么你执取啊这些。错误的观念，那么戒禁取，啊，那么戒禁取是错误的修行方法啊，叫做非因即因，非果即果嘛，它也是错误的观念啊，那这个都是见，啊，这个都是见，这个是爱，啊，那一般啊，把这个归在无明里面，啊，那后来部派啊，无立时无顿时啊，就又归纳又不同，啊，那大概也就依这个方法来分。啊，那因为对爱的执取，啊，那么这个爱，我爱，我们刚才讲过那个爱啊，自体爱、境界爱，啊，一样啊，境界就是欲这一部分，啊，所以可以从我见来说，也可以从我爱来说，可以从见来说，也可以从爱来说，啊，那么断一切见跟断一切爱其实是一样的，那么一切爱是从哪里来啊？从对境界啊的。从这个是心所触具受想思，触受想思啊，这心所面对境界，六根对六尘啊，前面啊是名色六路触啊，前面是六路啊，那六路就内六路外六路产生心理反应，产生感觉，产生感受啊，那么种种的心理，那么有苦有乐啊，那么你就产生执取对不好的境界，对苦的境界。产生嗔恨厌恶，对乐的境界产生贪恋执取执着，啊，那么这样就推动牲口去，啊，或骂啊，或打啊，或害啊，所以叫欲想、会想、害想，啊，就欲想之后，
啊，那么容易产生慧想，啊，就你想要的得不到，那么你就会生气；那么你想要得到更多的，那么你也会生害，有时候让你得不到，你会生气啊，或是你这个起贪啊，那得不到你就起嗔，那么得不到而想得到，就会害，就会想害，就是想相打相骂啊这一些的啊，那么。基本上都不离开预想、会想、害想，啊啊，所以这个受后面就是想，触受想思嘛，啊，那么预想、会想之后啊，那么决定了啊思，然后就发动身口，啊，那基本上佛法在探讨我们在这个世间，那到底是怎么样的一种存在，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现象？心理的现象、生理的现象，那它怎么主宰我们？我们怎么改变它们？所以我们怎么改变这种现象？已经是苦的现象，所以它告诉你要还灭嘛，啊，你要追根溯源，啊，去了解这种现象。我现在为什么会受苦？为什么不受苦？为什么有烦恼？为什么没烦恼？啊，那它都是从哪里来的？啊，那什么是烦恼？啊，那么这些我们知道。所有的修行啊，你看那个阿含经里面所有的修行不离开这个范围，不离开这个范围啊，那么你要了解啊，这个是说这个佛陀啊，那么教导众生那么的一个佛法，所谓的佛法它不离开离见跟离爱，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其他的就是说你没有能力，因为你一般我们会造业，起烦恼造业，我们会造业受苦。基本上那主要就是两个原因而已，主要的两个原因，一个叫做无知，一个叫做无力。啊，我们会造业，那造业之后会受苦。啊，那业当然是有肉业了。啊，那么有生就有死，也会受苦。基本上来自于两个。一个是无知，一个是无力。无知就是你不知道这个道理啊，你不知道业报，不知道因果，不知道缘起。你学习的佛法，你不知道佛法要从身心下手啊，那你不知道这个道理，那你就不能离苦哦啊。你不知道烦恼来自于你对境界的执着啊，那境界的执着来自于你的根本我见我爱，对自身的执着。对境界的执着来自于对自身的执着，那么对自身的执着在于无知，不知道其实是无我的。那你不知道，你也不知道这样的业会形成这样的果报，你也不知道。那么这样，这个范围比较麻烦啊。所以佛法说正法，基本上就是让你从无知变成知，无知就是无明，不明白嘛。知就是智慧，它就是明白。所以因为你明白了之后，你在面对境界的时候，你就不会处于无知的状态，你叫做之后你处于了知的状态，明白的状态，你在面对了境界的时候，你的心的反应叫做明相应，智慧相应的，正法相应的。那因为你是处于无知的状态，所以你不晓得这样是不对，这样是不好的。那么，所以在面对境界的时候，你就是面对境界的时候，你就起无明相应，啊，就是无知相应啊。那么我见相应，我爱相应，基本上就是无明相应。那么无明相应后面就爱取有了，啊，基本上是这样。触就是，所以叫做无明相应触嘛。触是最初的心理反应，所以叫做明相应触。啊，这个是佛法反复说、反复说的哦。啊，你看《阿含经》里面反复，佛陀反复在说这件事。可是很可惜，大多数的在家出家人不晓得这件事，哈、啊，那所以你不会从在明相应跟无明相应里面，你先了解佛法到底是什么，那在说些什么，佛陀到底都在说些什么，那我们到底都学了些什么，啊，那这个部分很多人其实是不了解的。好。那第二个就是因为无力，你虽然知道了，这个很常见啊，我知道了，但是我控制不住啊，我也不知道烦恼怎么来的，我也不知道嗔心怎么起来的，它自然而然就起来了啊。那这个基本上也是多数人的问题，
那个就是你的觉照力不强，那么控制力不够。不是每个人，所以佛陀常常讲要控制你的心，《一教经》里面也讲啊，啊，那么要控制你的心，先要觉知，然后控制，你不知不觉它就起来了，我也不知道从哪里起来。你知道这个是烦恼，你也知道这个烦恼不好，你也这样，你也知道这样说不对，这样做不好，但是你还是这样说这样做的，为什么？你控制不了你自己啊，或是不知不觉它就起来了，起来我才知道啊，你就是觉察力不够，控制力不到。控制力不够，觉察力不够，所以你没办法调伏它、啊。那这个很明显是无力的问题啊，那叫做有心无力啊。那这个也很常见，你了解了，你已经知道了，但是我就没办法啊。好，那么这样的话，你就必须要修什么？要修三十七道品。我们说四念住四正前五根，就是你要让自己的心有力，念佛、念法、念身、念世、念界、念天啊。那要持戒，要修定。啊，要观呼吸啊，就种种方法。那么无力的时候，你虽然知道你做不到，就表示那个地方在那里，水就在那里。你知道你现在很口渴，要去喝水，要去那里拿水。你也知道水在那里，你也知道要走到那里才有水喝。可是你脚就没力啊，你就走不到啊，你脚就麻掉了、啊，就没有力了。那怎么办？你又没有人扶你去，那怎么办？要训练脚，训练脚有力，可以走到那里去。那怎么训练呢？啊，就是三十七道品，啊，训练你的心力，啊，就不离开，最后都不离开慧了，信静念定慧啊。比如说五根五力啊，我们讲五力啊，没有力啊，信静念定慧，那佛法都不离开这个了。那么总来说就是戒定慧了，总的来说就是戒定慧，啊，所以你看有些佛弟子，啊，他听了他就证果了。你的没有多久证阿罗汉了，那是他已经具足有力量，也是戒定慧了啊。你跟一个脚很有力的人，你还要走500公尺，那、啊、最近的一家便利商店在500公尺那边哦，你要买的药在那里哦，他要走，他知道了啊，走去那里，他不知道他绕很久啊，整个村绕完了，他都到不到那里去，他知道了，但是他走不到，那、啊、他要训练啊，啊，像玄奘大师要去印度取经，他是天天背着砖块这样训练的呢。他天天背着砖块在长安城里面这样，那不断加砖块，不断加砖块，因为他要他走去背着东西去，他回来要背着经书回来的呢。他知道那个路很远，所以他先训练自己啊。那如果他已经很有力量了，那就没关系，就直接去就好了。如果没有，那你要先训练让自己有力量啊。那一样的道理啊，那你的智慧不够，你的定力不够，你的那个戒行不够，那你没有办法，障碍太多。第一个，你给自己设下障碍，障碍没有清除，障碍清除了，你脚没有力量，你走不到。所以定是让你的心有力量，戒是让你的心不会被业跟果报所障碍。它其实是这样子的，那慧就清楚明白你要去那里做什么，那就是这样而已啊。它不离开你的心没障碍，必须要有戒啊。那你的心要有力量，必须要有定，然后最后你。清楚明白，如果你已经具足了，那你只要这样修就可以。如果你这样修修不来，有障碍，那不是无知就是无力，那你要从正见正思维开始，正见正思维，正语正业正命，然后之后才心力才起来，正念正定，正精进正念正定。你看八正道就这个次第啊，啊，这个是非常清楚的一个次第。那只是我们，你看我们大部分的人都不是这样。不是这样修，不是这样想的。好，那这个是顺便啊，跟大家讲一下。好，就讲到这个啊，我们就是借着这个经文啊，跟不断的跟大家提醒啊，佛法的一个重点在哪里？好，那么再来看啊，所以啊，他说如法欲经言啊，奴朝若解我法欲法。那么事实善法应弃者，何况不善法。好，那我们要先来讲一下这个法喻经。这个法喻经南传的叫做蛇喻经啊，因为它有两个比喻，一个像抓蛇，一个像船啊。那么北传的基本上都用法喻经啊，那么这个南传的有些写蛇喻经啊。那么这里啊，我们先把这个写一下啊。
这个经文非常长啊。中阿含跟长阿含的经文有很大的不一样啊，等一下我们再来讲啊。我们先把这个写了来讲，但受疾苦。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法喻经啊，那法喻经是又叫做阿离乍经啊。那佛教里面有两个比丘啊，那么非常就是负面的代表啊，非常有名，一个是阿离乍啊，那刚好跟见跟爱有关系，一个是夜摩迦啊，夜摩迦比丘啊。一个是夜摩迦啊，夜摩迦啊，阿离乍主要是我爱的这一部分，爱的这一部分，只取爱的我爱的部分；夜摩迦主要是只取我见的部分。啊，好，那我们先来说阿离迦。啊，那么阿离乍经啊，刚才讲中阿含跟长阿含有一个经有很多大差别，长阿含的经都比较短，长的不多啊，那中阿含的经都很长啊，而且中阿含比较再多说业啊，而且经都比较长，而且有经名，长阿含基本上都没有经名的，中阿含的经都有经名。好，那么这个是我们大概说的，因为太长了，非常长。啊，那我们只说其中主要的内容。他说有一个阿离乍比丘，啊，那现在讲法喻经啊，《金刚经》就引法喻经啊，啊，法上应舍，如我知我说法如法喻者，法上应舍，何况非法？如法喻就是法喻经啊。那我们说这个南传啊，它有两个譬喻，一个是法喻，一个是舍喻啊，所以南传取舍喻经啊。好，那其实舍喻经就是法喻经。他说一个阿离乍比丘，啊，那么常常去对外啊这样说，啊，他说我啊，他也是如是我闻啊，啊，他也是如是我闻啊，就是我亲自听佛这样讲，啊，但是我知道佛说这个法的意思，就是说他听了佛说法之后，他自己这样想啊，啊，因为他看见的啊，他问佛啊，这个须达多长者、直多长者啊，像这一些居士、大户长者，他享受五欲，有家庭啊，有夫妻啊，他享受五欲。有的人，有的以前有钱人家庭还有很多个妻子啊，那么五欲吃好的、住好的、穿好的、用好的，你看那个辟舍区。出门都穿金戴银，哈，打扮得很漂亮。除了去娑婆棺材界没有而已，啊，所以他有一次就带着，穿得很漂亮，而且就是穿金戴银，那么去到金色，那么要听经，把那些
把那一些珠宝都先收起来，就忘记带回去了。你看，所以你看他是一般来讲，他们都是有五欲的人啊。那么这些人有没有解脱？有啊，他出国二国三国，基本上就是已经像解脱了啊。那么这些人还是正果啊，这些五欲的居士还是正果啊。那么如果欲未障道的话，如果欲未障道五欲啊，那包括淫欲啊，那么重点是五欲啊，淫欲不过就是五欲里面有四欲杂陈。那孔子讲的主要就是饮食男女，那饮食跟淫欲都是四欲杂陈啊。那孔子讲啊，人之大欲啊，饮食男女啊，他观察到这个。那佛法里面基本上就是五欲啊，所以佛陀如果你要心向解脱，他也是从欲就是欲爱啊，从这个地方下手啊。所以你要出家，你不可以有夫妻间，所以有四根本戒里面第一个就是啊，不淫欲戒啊，不淫。那在家只是不邪淫而已，他不是不淫欲。那要吃的饮食，吃的住的用的，所以就是食衣住行啊啊，你对于你身体的需求这一部分，那么你要降到最低，有的穿就好，有的吃就好，有的住就好，好跟不好都是好，好跟不好都是好，有跟没有都好啊，基本上要这样。所以不能太多，穿的不能太好，只能三件，数量不能太多，款式没有就是一块布，你也不能太新，你款式不能够像在家人那样，颜色不能太鲜艳啊，质量不能太好啊，他就是这样啊。那就讲这个是降低对无欲的。所以八关斋戒在家人受出家戒，那是因为在家人平时都在五欲里面，他要学习过出家生活，他就必须要学习调伏五欲。所以八关斋戒不歌舞娼妓，不顾往观听啊，不香花漫，不香油涂身啊，不坐卧高广大床啊，那么这一些都是五欲啊啊，他不非时时对饮食，因为对饮食是一个很基本的需求，还有对男女是一个很基本的需求，那么基本上它是四欲杂陈嘛，饮食、色、香、味、触啊，然后男女啊，色、声、香、味，触不是味，触啊，色、声、香、触啊，基本上都是，所以它这两个是基本上是五欲比较染着比较深的了，比较容易染着深的啊。那饮食也是，就是你一天三餐，你常常在这个地方起贪欲啊，那也有好。那么基本上来说啊，那么他会认为这个夜魔，这个阿离乍会认为，那这是在家人，也没看他修犯他啊，那三三也可以解脱啊，那不是得阿罗汉，他也可以证出国、二国、三国啊。那有一些阿罗汉，如果离了非犯恨，就是修犯恨，他也可以证阿罗汉。他没有出家哦，但是他身不出家，他心出家，他一样可以证阿罗汉。啊，因为重点不是有头发没头发，穿什么衣服的，重点是这个心，重点是这个心。你没有障碍，五欲就是障碍嘛，所以他这里有讲五欲是障道法。你没有障碍，你心又有力量，你心又有力量，那至少他有。至少他有什么无漏慧，最初最少最少他有九住心嘛，啊，九心住就是他我们叫做未到地定或者叫电光定，啊，他心就是有力量的哦，啊，至少那会解脱嘛，至少他心是有力量的，啊，然后他也明白，重点是他明白，啊，所以爱跟见基本上调伏了，那么出国的他断三劫而已，但是他也可以断生死，就是三劫出国最慢。啊，七次人天往返，他就会解脱，而且他决定不堕三恶道，所以他会觉得。那么他问世尊，那么这些他有解脱吗？有解脱啊，啊，就是证出国、二国，他有证果吗？啊，有啊，有证果。那么既然他不离五欲，他就可以证果；他不离五欲就可以证果，那五欲明显不是障道法啊，啊，他就这样想了，啊，所以他这样想就跟人家这样讲。我听世尊这样说之后，我认为世尊的意思。
是武艺，不是张道法，啊。那么世尊，我亲自听世尊说，我亲口问过世尊，啊，世尊也跟我说了，啊，说这些啊，就比如说莫莉夫人啊，毗舍屈夫人啊，直多长者啦，啊，那么悉达多长者啦，哎，他们都证果了。那他你看，他们穿好的、吃好的、用好的。他们也不是像我们哦，还要脱钵，还要三衣一钵哦，然后还要修饭，还要出家啊，没有男女关系都没有啊。可是他们也证果了，所以这些明显不是藏道法。好，所以他就常常在外面就跟人家讲啊，我知世尊如是说法啊，我知世尊如是说法啊，行欲者无障碍啊。这个在四分律，在律典里面这件事啊讲的很。就是特别都拿出来讲啊，那么就是一般行欲啊，那讲严重一点就是行淫欲啊，就淫欲非藏道法，其实是欲，只要是五欲啊，那么但是重点是那个心染着那个五欲啦，啊，世诸妙境非真欲，世间上这些美妙的东西，它并不是真正的欲，真正的欲在心，啊，真欲为人分别贪，世诸妙境非真欲，啊，它存在那里，它是自然存在那里的，好看好听的，那个它是自然存在的，啊，所以好丑在于心嘛，啊，一样是这样，是你的心去分别的。世诸妙境非真欲，真欲为人分别贪，啊，是你的染污心起分别，贪着它。你说对苍蝇来讲，大便是美味，可是对蜜蜂来讲，大便就恶不好的。啊，那所以众生的果报，那么他感知好的，所谓好的不一样。啊，苍蝇认为大便是香的，是好的。啊，但是有些人就认为啊，不是，其他的动物就认为大便是不好的。啊，那像有些人，比如说吃榴莲，有些人就觉得榴莲好香，臭豆腐好香。啊，还有那种发外国有那种发酵的卤肉，那个臭的要死。啊，但是他们就觉得很好吃。那有些人喜欢的就觉得哇这个香，啊，但是有些人就觉得哇那么臭啊，听闻到就要恶心了，啊。所以每一个人对所谓的妙五欲色身香味触啊，其实他的认知、他的业报感受的是不太一样的。那么重点都是染着爱染，啊，其实是这样。所以他就跟人家讲，行欲者无障碍，啊，就是非藏道法了。行淫欲非藏道法，就是五欲不是藏道法。那么好，那佛陀，有人就来跟佛陀说了，那佛陀就说，你把阿里扎比丘叫来，啊，然后就跟他说，你说你是不是经常在外面说，啊，那么你听我这样讲，啊，你认为我是在说五欲不是藏道法，啊，你有没有这回事啊？啊，佛陀都会先叫来问哦，先会当面跟你讲，啊，然后。那么那些来说的人，就是说啊，这个比丘有这么说，然后把那个比丘叫来，把那些比丘叫来，啊，那么当面问你，佛陀当然知道有没有啊，但是还是要当面问，啊，像那个屈迦里啊，那个毁谤啊，那个比丘啊，或者毁谤舍利佛，或是啊，这个有些比丘啊，毁谤其他的比丘，他也会叫来问。他说你这样实际上有没有这件事啊，然后他还说佛陀知道啊，你不能讲我知道，你要讲有或没有，你知道有或没有，你要讲给大家知道啊。那么基本上也是这样，那他会叫来问你有没有做这件事，你有没有在外面这样说，他说有，那你怎么会这样说呢，我是这样讲的吗？好，他就回过头问诸比丘啊，他就回过头先问诸比丘，好，他认为我是这样讲，好，那你们有没有听过汝等？你们有没有听过我是这样讲？汝等亦如是知我如是说也。你们有听过我是这样说的吗？行欲非藏道法吗？你们有没有听过我这样说过？啊，那么诸比丘就说没有，我从来没听过佛这样讲。那我是怎么说的呢？你看这佛陀很有智慧。那我是怎么说呢？那你们知道。我是怎么说的呢？我都是怎么说的呢？啊，在比丘就讲，世尊都这样讲，啊，欲是藏道法，欲有障碍，欲是藏道法。好，
那么他举了很多譬喻了啊，我们就不写，我们就写比较简单的。玉就好像毒蛇一样啊，玉就好像火坑一样啊。那么他讲了很多了啊。那么他说啊，那么世尊跟诸比丘讲，好，你看这个很重要、哦、啊。他说，如果你对我所说的内容法佛法，你对我所说的法，你不是很了解，不见具解义，你不了解。那么你一定要有两个动作，一个你要来问我，第二个你要去问那一些有智慧的修行人啊，犯恨者，你要去问那一些有智慧的啊，比如说很多人都去问舍利佛、问阿难、问迦旃延啊，这个很常见啊，这三个舍利佛智慧第一，迦旃延，那么迦旃延那个对于这个说这个解义解义这个分析这个佛法很厉害。啊、阿难、啊、记得很清楚，也很能讲啊。这个《阿难经》里面常常看到，就是问舍利佛、问迦旃延，还有问阿难、啊、那你要去问啊，你不能够自己想自己对啊啊。那么，所以他你看这个很重要、哦、啊。为什么啊？因为他现在所知道的这个法，并不了解这个法的内容，所以清净善事、天闻正法后面要怎么样？要如理思维。所以法。要知道那个义，所以清净善事要依法不依人，不是为了天闻正法啊。那么天闻正法要依了义，不依不了义，要真正他的意思啊。你那个不对的，你不能够依那个不了义的啊。所以不得此义，只依义不依语啊。啊，要先依义不依语，不是那个不是那种话而已，而是要了解它的内容。啊，内容要依那个真正的意思啊，就。了义的啊，所以不要这个就是依语不依义啊，只是依这个话，这个话你想，佛陀是这样说，但不是这个意思。佛陀是这样说，但不是这个意思。那你却认为你自己想，佛陀这样说就是这个意思，那这样不行啊。那么所以但受疾苦，唐自疲劳啊。那么这个颠倒受解义即闻，那么为等于是回谤我，因为我没有这样说。你一直在外面跟人家讲，我是这样说，佛是这样说。好，我们现在很多佛弟子也是这样，佛并没有这样说，并没有这样意思，也并没有这样做。那我们不断的跟别人讲啊，佛是这样教的，佛是这样说的，我们要这样做。那这样其实是，就是说，这个不是佛说的，你赖给佛，佛这样说，佛这样教啊，那这样是毁谤，毁谤于我。为自伤害，最终还是伤害你自己，啊，那么是有过失的啊，其实是这样。好，我们先下课。
好，我们再来继续看。那这个阿离乍经啊，主要啊在讲啊这个，主要在讲啊这个说啊，当以舍事法况非法，就是这里讲的啊。他这里说到啊，这个事实善法应弃舍，何况不善法啊？这就是其他的翻译法是：若汝等知我说法欲法者啊，若就是这里讲的啊，汝草若解我法欲法，事实善法应舍啊，当以舍事法啊，这个法何况是非法？那他后面讲啊，以法度合啊，这里面讲到啊，他举例以法度合，便作四念，今可以左右肩或顶戴去。好，那这个他是说有一个人啊，佛陀举一个例子啊，他就跟阿离乍跟朱比丘说啊，因为讲到他说这个欲啊，你执着这个，你错了，执着这个非法，这个是非法。那一般我们讲毁谤佛陀是什么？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律说非律，非律说律啊。比如说来讲，所以你看《阿含经》常常讲啊，那么有的人啊讲错了，或是说错了。或是把佛法的意利益啊，那么说错了啊，就是佛陀这样治这个戒不是这个意思，那你却啊执着这个戒，说是一定要这样啊，不然就会怎样？那佛陀治这个戒的意思你不明白，佛陀说这个法的真正用意你误解了，那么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毁谤佛陀，因为你把佛陀没有说的加在佛陀身上，那就是毁谤佛陀。我都没有这样说，你说我这样说。还到处说我是这样说，这个是很多人其实不了解这个的严重性，因为你第一个你毁谤正法，你未来就在正法上做隔碍，有障碍了啊。那有罪无罪先放一边，就是未来因为你这样执取这个非法非律，所以你未来不容易从佛法中得到利益，其实是这样的。你不正见相应嘛，那你不正见相应，你未来不容易跟正见相应啊，那你毁谤佛法，未来你就很难遇到佛法，遇到佛法也不容易跟佛法相应啊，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我们讲谤佛谤法啊，谤佛法毁谤佛法，基本上是法说非法，非法说法啊。那么这个这样佛说这样的法可以，是佛是这样说的，你却说佛不是这样说；佛没有这样说，你却说佛是这样说啊。基本上这样。那律说非律，非律说律。佛并没有治这样的戒，你却说佛有治这样的戒；佛治这样的戒，佛不是这样说啊，你却是说佛有治这样的戒。那么这个戒不是佛治的，这个戒不是佛治的，你却说这个戒是佛治的。那么佛治这样的戒，你却说佛没有治这样的戒啊？其实一样啊，佛说法啊，律说非律，非律说律。那我们很多人为什么在佛法上都不得受用？为什么那么多人修行用功哦，不是不用功哦啊？为什么那么多人修行在佛法上不容易受用？有障碍，有什么障碍？有谤佛法的障碍啊！这个是很常见的了。那很多人觉得啊，我都这么用功了，为什么别人听得懂我听不懂？别人为什么我总觉得好像差一层，就是好像知道又好像不知道，那知道的又不能深入，又不能透彻，啊，就会这样，就好像那我也知道了啊，可是我为什么没有那种感觉，没有那种感受，没有那种清凉的感受，没有解脱的感受，啊，那很多都是因为你在佛法上给自己设下障碍。那这个其实就是非佛说非法说法，非法说非法，非律说律，律说非律。好，那所以这个佛就跟这个阿离乍比丘讲啊，那就好像我现在跟你讲的，因为阿离乍执着的是非法说法，佛没有说行淫欲非障道法，佛说行淫欲是障道法，他你却跟人家讲啊，佛说行淫欲非行欲非障道法。那么这个就是非法说法了。那佛说的法，你没有说，你是说了佛没有说的，那么一直跟人家讲这个是佛说的。好，
所以他就举一个例子，啊，法语法就是说你要过一条河，这个是生死河嘛，生死河啊，你要过河，那么你去到那边，你要收集旁边的这些草啦、树枝啊，绑起来，绑成那个树枝会浮在水上嘛，全部绑起来，绑成一条筏，啊，就收集树枝啊、树干啊、草啦、啊，全部绑成一条，你用这个船筏啊，绑起来的船渡过这个河。那你渡过这个河，你觉得啊，这个很好用啊，这个很好用，以筏可以渡河，所以就这样想啊，我今天要把这个筏太好用了，所以我今天把它背在身上，然后带着走啊。那么，所以他跟你讲，佛陀说，那你即这个船，这个法是帮助你解脱的法，这个意思是说法是在帮助你解脱的啊。所以他说，我对等说法语者，欲令弃舍。弃舍不是弃舍，弃舍这个船，而是弃舍那个执着。那么前面讲佛说法要什么？离一切见，离一切爱。前面最讲最早就是他主要就是他要弃舍掉一切见，叫弃舍烦恼啊，弃舍我执我爱。那么你反而来执着这个非法啊，因为他并不是执着法哦，即使你对法的执着都要弃掉。为什么？对法的执着如果不去掉会怎么样？会跟人家争论斗争啊，你的是怎样怎样，就后面前面有讲很多斗争的东西嘛，前面也有讲，就是你会因为你的法比较殊胜啊，或是正确，然后就跟人家，因为你执着，你了解什么是正法，什么是非法，你了解，但是你执着正法跟非法，你就会跟人家斗争，你就会伤害别人，言语上、行为上啊，所以你包括你执着那个戒法，你就会看到那个不持戒的人，你就会起什么嫌弃心，起呵责，你会觉得你们这些都不持戒，你们都会堕地狱啊，就这个就是什么，你持戒但是你不执着我在持戒，我持戒就是你会觉得只有你清净，天下皆浊我独清，天下皆浊我独显。当你起执着的时候就会生出过患，即使执着好的也会有过患啊，那何况好的都不能执着，他是要让你弃舍一切见一切爱的，好的不能执着，你是靠这个法跟律，如来正法律，那么可以渡过生死河。如来正法律啊，而不是非法非律，你是依这个如来正法律而能够渡生死河啊，或是说生死大海苦海啊。那么所以你要做的是弃舍这一些执着，我见我爱啊，就是对这个法跟对这个人的执着，我跟人的执着而已嘛，啊，那不是要你去受，那这个善法正法你都不要执着了，何况你去执着那个非法，那个不是佛说的，那你就更严重了，你就更严重了。他讲这个道理，好，那这里有说到，那么如果啊，那问题要解决就是说，那么。如果阿离乍比丘他说，那他的问题在哪里？他在家人，执多长者证三果，啊，那个悉达多长者证出果。那我们说，我们上个礼拜讲那个入住优婆夷，啊，入住优婆夷他的爸爸，啊，富兰那，啊，俗父是离苏达多，都证二果，生。悉达多长者证出果，生刀立天。富兰那跟离斯达多证二果，生多帅天。那执多长者证三果，生五不还天，啊，色界天啊，五不还天啊。好，那么这些人都有五欲，那为什么他们可以证出果、二果、三果？那么这样不是五欲不是障道法吗？如果五欲障道，他们怎么可以证道？他们怎么可以得道？证出果就得道了吗？证出果就得到了，那如果五欲不障道，他们为什么可以证道，也可以得道，可以悟道？那这个道理在哪里？好，那么所以你看，这个就要跟这个阿离乍经要跟那个入住优婆夷啊，那个经一起看啊，杂阿含里面的啊，上次我们有说，
入住优婆夷的入住优婆夷的父亲富兰那叔父离斯达多，那么他的父亲修梵恨，在家人修出家法，没有五欲，清净梵恨，清净梵恨，啊，不割五娼妓，不顾玩观天，啊，也没有跟他的太太有夫妻关系，不淫欲，啊，那么就是不坐卧高广大床，啊，非吃食，反正就是他在这一部分，他在家人行出家法，就好像维摩诘一样，啊，那么虽视现在家，但是受持比丘，啊，清净戒恨，啊，那么这样。那么他正果啊，没话说。可是他的叔叔离斯达多有五欲，一样啊，吃好的用好的啊，然后他怎么像这个悉达多啊，他也没有清净梵恨啊，也没有非梵恨啊，那他们为什么可以正果？那么五欲啊，他我们当然讲，只要是五欲，并不是淫欲的问题，是五欲的问题。那他为什么可以正果呢？那不这样不就代表五欲不障道吗？啊，不是。所以你要从入住优婆夷这一节经来看，如果所以佛陀就讲嘛，如果他的爸爸富兰那能够有他的叔父离斯达多的智慧，那么因为他有离五欲的清净，有清净梵恨，有梵恨，所以他就不会只证二果，他会证三果，或是证阿罗汉。如果离斯达多他智慧比较殊胜，他的父亲富兰那是持戒比较殊胜，梵恨，但是这个离斯达多他智慧殊胜，他对佛法有特殊的体会，而且知足，他没有离无欲，但是他知足，他不会懒惰，但是他也不是说啊就不受好。那么如果现在离斯达多他的叔父以这样的智慧在受持清净梵恨，他也不会只证二果，他可能证三果或什么或这个得阿罗汉，因为三果就断什么？断五欲了。三果就把欲贪、五欲的欲贪，这个欲界最重要就是五欲，把欲贪断掉了。你把欲贪断掉的，啊，你才有可能升到这个正三果。像智多长者啊，他应该就是把五欲断掉了，但是他因为他不知道嘛，他以前也是正初果，然后二果、三果这样上来，啊，那如果你把欲贪断掉。你把欲贪断掉，那么你至少会证三果，所以证三果叫不来嘛，不来欲界嘛，因为他没有欲贪断掉，没有欲界的因缘嘛。那智多长者他基本上已经是证三果了，所以智多长者他虽然在家，但是他其实是也不染着无欲的。他对他来讲，就是他的心是不染着这个无欲的。他也许受这个无欲，但是他不染着这个无欲。对他来讲，他完全没有爱恋无欲。对智多长者来讲，你看他在家里面，拿起他吃好的、穿好的，其实他内心完全不染着这个东西，完全不染着。出国恶果还会染着，出国恶果还会爱染，啊，那像这个他的这个爸爸，虽然持戒清净犯恨，但是他也并不是完全不爱染，啊，他只是不做而已。如果他完全断掉，那么他会证三果，那么他对于这个佛法的体会。如果够深的话，那么他也会证三果，啊，那么够深，他就因为我爱从哪里来？刚才讲，我爱从哪里来？从我见来啊，我见不断，我爱不断啊，我见不断，我爱不断啊，啊，那么所以他那个我见，我所见，还有就有我爱我所爱，那么如果他把我爱欲贪断掉了，会证三果，分别我见断掉了，证初果，然后具身我见断掉了，证阿罗汉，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那你说五欲障不障道？障道啊。如果不障道，那么这个离斯达多就不会只证恶果，因为他对五欲还比较多一点，所以他就不会只证恶果，就是因为他还有稍稍染着这个五欲，所以他只证恶果。如果他不染着了，那么他就会证阿罗汉，乃至证三果，一样。那悉达多的问题也一样啊，所以那你说呢？五欲障不障道？障道啊，啊，那他只问那这个悉达多有没有见到？有没有证道？有，那他就让悉达多有五欲啊，那就啊五欲不是障道法，他都直接连结起来了。你不能这样直接连结啊，所以这个经要跟入住优婆夷的那个经一起看，你就会知道哦，那问题出在哪里啊？那基本上是这样子的。好，那所以他这里讲啊，那主要啊，那离一切见，离一切爱啊，所以
法上应舍啊，就是我所说的法，你尚且不能执取爱取，因为执取爱取就会跟人家赠送斗争了 那就会你就有爱染，不管你是爱染这个法，离一切见，离一切爱，那么你执取你所知道的，你执取你所拥有的，你的感受，那么这一些都在一切见一切爱里面，那么佛法是要让你去舍这一些的，那么你却去执取你所见你所爱的，那这样是没办法得解脱的啊。那继续在讲这个道理。好，所以啊，他说这个善法应弃舍，何况不善法啊，那基本上就是啊，当以舍是法，况非法。好，佛至于般若波罗蜜啊，现在讲般若波罗蜜，不念不已啊，这个已是一，不念不一啊，就不执取了啊。何况于法有依着，有执着啊，执取。以是故，佛法出头称如是。好，那么这是一个。另外，底下这一句有可能顺着上面那一句，也有可能顺着下面那一句啊。那个好，我们先来讲。他说：“佛亦如是。”佛的意思是这样：我弟子。无爱法，无染法啊。那么爱就是执取，其实就是贪爱了啊。爱取有嘛啊。那么无染法啊。那么如果来讲的话啊，如果依上面这一句来讲，就是并不贪爱这个善法，但也没有这个非法啊，就是法跟非法嘛啊。爱着这个法啊，那么也。不会去执取这个非法啊，染法啊，所以如果顺着上面来讲，就是法与非法、善法与恶法的问题啊。但是啊，那么也可以讲啊，那么没有爱啊，那么没有爱染啊，没有爱染这个法。好，他说无爱法，无染法啊，那无朋党，但求离苦解脱，不细论诸法相。那我们说，如果这个照着上面这一句来说，因为它这个是都在第六个里面嘛，啊，那么如果照着上面那一句《法义经》来讲啊，那么基本上就是既不爱着啊你的所谓的善法，但是也没有啊不善法啊，就是说你没有不善法，但是也不爱着你的善法。那么无朋党，如果是照上面那一句来讲啊，那么就是朋党就是赠送，朋党赠送聚集啊，同类的。那么也可以讲啊，爱法染法啊，因为我爱啊，那么我见这一些啊，这爱法染法啊，染污法，烦恼法啊。那么朋党就是同类的法，没有跟这个啊相见相应的法啊，同类的法，因为朋党在经典里面有两种意思，一个就是人的意思，啊，就是亲戚朋友这一种啊，同类聚在一起的啊，同党同朋友同党这一类的叫做朋党，啊，就是以人来说。那么另外一个就是以法来说，同类的法啊，善法跟善法一类，恶法跟恶法一类啊，那么这样的就是跟他一样的啊，这样我见我爱相应的，那么叫做朋党。好，那如果我们这样看，其实解释都可以，就是照上面的解释，还照下面的解释啊。我们先来看，因为底下都是引啊，一品的这个记，那么这个也可能是引一品的记，就是无爱法、无染法、无朋党啊。但是如果依法义经来讲啊，依法义经来讲，就是善法跟恶法啊，那因为善法跟恶法，那么互相的这样的赠送。啊，像阿里扎，那么他说我听佛说的法啊，那么是这个行欲非常道法。那像提婆达多啊，那另外有这个苦行的这个法律啊，另外治这个戒啊，那么五事非法啊，就是另外治这个戒。那么也有跟他相应的人啊，就是他也有跟他，他有他的朋党。啊，那有跟他不相应的人，
那么这样就会引起什么？引起赠送了。啊，其实是这样。他说：“但求离苦解脱，不细论诸法。”好，那我们也讲一下细论这个东西。细论基本上，佛法中的细论其实是没有意义的话，无意无力的话，啊，无意无力就是没有办法趋向解脱，没有意义，没有利益啊。那基本上是这样啊。我们先讲一下细论这个词。啊，那这里有焰魔家，焰魔家是跟阿离家一样，但是他是对外面宣说啊，就我所知道佛说法的这样的意思是阿罗汉入灭了，就不再存在了啊，这个是断灭见，这个是断灭见啊。那佛陀也一样啊，跟他讲啊，我并不是这样说啊。好，那么这个一个是依我见，一个是依我爱的啊。那断灭见也是我见的一种啊啊，就有无无的这一边。好，那么有的这一边就是。就是断面见，就基本上就是即蕴我，那么这个常见就是离蕴我啊，基本上或是相在我。好，那这里讲到细论其实基本上啊，那么主要是你所说的言语啊，那么不能趋向解脱，无意无力啊。那么你所想的，你所说的思跟意啊，都是无意无力，没有意义，没有利益。它的利益就能够就是什么，可以向解脱，趋向解脱，就不能让你趋向解脱的啊。那最重要的是你执着就不能趋向解脱了啊。所以所有的对于所有的法的执取，也不能让你趋向解脱。所以一切的虚妄分别都是细论啊，那基本上可以这样，就是你对一切法的执着都没有让你趋向解脱。那么在佛法阿含经里面啊，楞严经就是说但有言说都无实义啊，楞严经里面啊，但有言说都无实义。如果阿含经里面啊，杂阿含里面，他经常有这样的话啊，他说，杂阿含经里面经常都有这样的说啊，但有言说问你不知，啊，那么如果比较粗的讲啊，其余妄语啊啊，二口这个都是细论啊，两舌啊，这些都是细论啊，就是特别是像其余。讲一些没有意义的话，没有利益的话啊，那这一种的。但是其实啊，就是他就是无意无利的，基本上都是细论。那么，所以佛所说法有意有利。那么世间人说的法无意无利啊啊，他但有言说，问你不知啊，就是都没有真正的符合他真正的意义，如实意啊，问你不知。如果你问他啊，他也不知道，没办法解释，解释的不清楚啊。那么增起疑惑，你如果去问他，他不但不知道，而且他反而疑惑了。那么他的解说也让别人疑惑。然后你问他，问得清楚一点，他也疑惑啊，增起疑惑啊，或是叫做增益其疑啊，这是阿含经常有的啊。但有言说问你不知啊，他只是言语这样说而已，他根本就不知道那个道理啊。那这个也是啊，那一个细问啊，那么。以非其境界故，啊，因为什么？因为这个不是他的经验范围里面，他并没有证道，他并不是真知道，他不是真知道，啊，以非其境界，不是他有的经验，啊，以非其境界故，啊，就是他的言语空泛，言说都是空泛的，啊，空泛不实的，他都不知道他自己在说什么。那类似像这样的啊，那么基本上他就是所谓的细论，或是他执着啊，他凡是执着，所以后来中观里面啊特别强调你对于一切法的执着，所以他讲一切法空，对于四谛，对于这个涅槃啊，对于八正道，对于空，对于三昧，反正不管你对于什么执着。
那么我空法空就讲这个嘛。那么不管你对于本身的执着，对于五欲的执着，乃至于你对佛法的执着，它都会让你不得解脱。所以《心经》后面总结啊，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甚至你对阿耨多罗多罗三藐三菩提执着啊，那么所以你也不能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金刚经》也讲这个道理啊，我于燃灯佛所有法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佛。哈、啊，这问心菩提啊，我啊，如果解佛所说，佛于燃灯佛所实无有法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他既不执着有一个能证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人，也不执着有一个实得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所以你看，须陀洹能作思念，我得须陀洹国佛；斯陀含能作思念，我得斯陀含国佛；阿那含能作思念，我得阿那含国佛；阿罗汉能作思念，我得阿罗汉道佛。须陀洹如果执着我，执着有我，以及我所证的须陀洹果，那么他就不能得须陀洹。阿罗汉如果能够会执着我，有一个实在的我，证了一个实在的阿罗汉法，那么他也不能证阿罗汉，他就不是证。如果他以为他证，那个叫真善慢啊，这个。特别是大圣经典不断在反复说明这一件事，它就是什么？一般人对法的执取很深，啊，那么凡有所向，皆是虚妄；凡有所执，凡有所执，皆是戏论。啊，那么所以他要从这个《般若经》来讲这个道理啊，《般若经》其实要讲这个道理。那龙树常常把这种观念就放在这个经文里面的各个里面讲，啊，不断的讲，不断的讲，啊，其实是这样。啊，那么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我们说啊戏论啊，所以离戏论啊，离戏论。那么像这个八大人觉经啊，最后的就是离戏论啊，其实就是离一对一切我对我见我爱对一切法的执着啊，其实是这样。好，那么我们再往底下看啊，所以他讲啊，但求离苦解脱啊，就是向解脱。它主要是要趋向解脱的。那么你对于这个善法跟不善法的执着都不能让你得到解脱。好，那他这里举一个如说啊，所以他这一句话啊，那么也有可能是依这个阿他婆奇经啊，所以这一句话有可能是依阿他婆奇经。阿他婆奇经其实是译品啊，阿他其实叫做阿赖他啊，其实它是义的意思，义的意思，婆奇是品的意思。那么义品就是啊，我们看下面的解释189啊，阿他婆奇经就是义足经，义足经。那么在经籍里面啊，838-841啊，等一下我们再来看。那么义足经，那有时候叫众义经啊，或是经籍里面的义品，有时候翻作众义经啊。那所以啊，这一句话如果我们不依法义经，而依众义经，依这个摩见体难济品啊，就摩见体是一个人啊，那么这个义品里面的摩见体啊，那我们来看，它是啊，那翻译作摩根体也经啊。好，那么摩见体难济曰。啊，所以他说如说，所以这句话可以是啊这个义品里面的啊，那么也可能是一个记啊，等一下我们再来对照啊，它也可能是义品里面的一个记。那如果啊它放在跟法义经讲啊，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啊，这对善法跟对这个恶法啊，法跟非法的执取啊，那么因为这样，那么起赠送啊，那么如果放在这个法义经里面讲啊，基本上是这样。那如果因为他说他后面写的这个啊，这个无爱法、无染法、无朋党，但求离苦解脱，不细论诸法相，如说啊，所以也可以放在这个经籍里面的义品上说啊。好，那他说我们先来看啊，那他底下啊的189的这个啊，那说佛玉经跟佛摩音提女经。啊，大正藏里面有，好，就单品的。好，那他说决定诸法中，恒生种种想，悉舍内外故，云何当得到？
那么这个是摩建提说的啊。那么佛就回答他啊，那么非见闻觉知，非见闻知觉啊，一般我们都说见闻觉知啊，非见闻知觉，亦非持戒的啊，无不见闻等，非不持戒的。好，那这个在其他的经文里面他是怎么说的啊？他是这样讲啊，他八三八七啊，这个是他这里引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句啊，五四个句啊。那么这里是八三八句，下面我回答的是八三九句，就是经籍里面的，经籍里面的啊，就是众义经或是义品，众义经。或是义品，或是义足经，经籍里面的义品啊，啊，或是这个义足经啊，啊，就翻译的不太一样啊。那么即使是鸠摩罗什，同一个名词，它也有做不同的翻译，就是一个词有多种的翻译的名字，因为那个时候比较不严谨啊，就是说他是顺着他想着这样翻，那现在这样翻那样那样翻啊，那所以有时候。同一个名词里面，它有很多种方法啊。那它这里啊，这里是对于这个经籍的不同的方法啊，就是那个名词里面啊不同的方法，就好像观世音跟观自在啊，那这是同一个名词，它有不同的方法啊，例如像这样。好，那现在是这个决定诸法中啊，阿他婆奇就是义品的意思了，婆奇是品啊，阿他是义啊。好。那么难记是难佛记，摩建提难佛记，非难佛啦啊，就是直问佛啦啊的一个记诵啊。那这个是八三八啊，八三八八三八经啊，八三八这个记啊，他说非见闻觉知啊，亦非持戒的啊，不是决定诸法中恒生种种想啊，决定诸法中恒生种种想。决定诸法中恒生种种想，悉舍内外故，因何当得道？啊，那么悉舍内外故。云何当得道？啊，那有的做这么翻啊，他是翻成有的是这么翻啊，翻作一切片寂见决定啊，一切片寂见决定。奴对此等不取着，尊师所说内即义。就有不同的方法，我们做参考了啊。尊师所说内即义，慧者云何作此说？这个经籍里面啊，像这种是白话文的翻译的啊，我们来对参考刚刚啊八三八经，他是说啊这个摩建提啊
智者认为清净啊，不是靠所见所闻所知啊。那么啊，他说智者啊，恒生种种想啊，他是这么翻的啊，我们可以这样啊。他说我们做参考了啊。他说这个八三八说，你所说不采啊，不是他八三八是，你说你不采纳啊那些人为的观点，那么智者如何解释啊内在的宁静啊？你没有掌握那些已形成的意见啊，就是说一般来讲啊，就这个对于啊对于外面啊，如果说决定诸法中，就是啊一般人所说的种种的论点、种种的诸见啊，那么内跟外。啊，内是内道，外是外道，啊，内道跟外道，啊，那么你对啊，就像法跟非法，啊，非法是外道嘛，正法是内道嘛，正法是内道，非法是外道，啊，这个没有水，啊，正法是内道，啊，非法。不管是见爱啊，都是外道。好，那么它是顺着啊，比如说《法语经》也这样，法上因舍而控非法，法与非法啊。那么内外悉舍，你都不执取啊。那么他这里说到啊，八三八经啊，他不执取所有那些人为的观点。那么如果你都不认为，你都不执取，那么你怎么知道啊？那真正的道理是什么啊？内在他是在讲啊，他这里是解释内在的宁静啊。那么他其实是解释得道啊。那么你怎么知道啊？你怎么趋向解脱？为什么你怎么知道你自己现在是解脱？因为解脱有一个固定的定义嘛，啊，是怎么样才能得解脱嘛？那么或是怎么样才是解脱嘛？那么比如说涅槃极境。那么诸行无常，诸法无我，涅槃极境。那你要先知道什么是涅槃，你才知道有没有极境啊。那如果你对于大家对涅槃的定义啊，那么你都不认可啊，那么你都不执取啊，就是不认可。那你怎么知道？那你有没有极境啊？就是像这样啊，啊，所以涅槃到底有？所以后来部派也在讲了，那涅槃到底有没有相？那能不能圆涅槃？圆涅槃这个相？啊，那么他这里的是说，就像华语经讲的啊，法上因舍，他知道这个法，但是他不执取这个法啊。那么所以他这里像他这里的解释啊，我们可以去参考。不过我觉得他这个翻译白话的翻译，让人家不是很看得懂了啊。所以啊，他这里是主要啊，他像他这种一切片计见决定啊，如对此等不取着啊，就是我们参考，就是不执着。啊，就是当你在一切法中执着的时候，那么你就会有种种的戏论，恒生种种想，你就会有种种的戏论。因为我们说，所谓的戏论，就是不能让你趋向解脱的种种概念跟言语声音。啊，所有的文字言语声音，你一旦执着了，所以开悟要怎么样？离心缘相，离言语相，离文字相。啊，他其实就讲这个道理。那么你只要执取，你就产生种种的戏论，恒生种种想，其实就是戏论了，啊，那你在一切的法里面，那么你产生执取，所以法上因舍何可为法，悉舍内外。那他的意思是说，这个是摩鉴体问这个释迦佛的，就是问世尊的啦。假设你在这一切的观念之见里面，那么你都。假设这个是说决定诸我恒生种种想，啊，那么这个是佛说，但是他问他只问他的。假设你都没有，你对这一切决定，人家决定啊，这个是正见，这个是正道，这个是什么啊？每一个宗教外道讲的不一样啊。但你在这些所决定的诸法里面，你都没有，不管是内道决定的、外道决定的，这一切法里面，你全部不执取，全部舍掉。那你要怎么样得到？我们不是要依法修行可证道的吗？
那么现在这些法你都不执取，都不受，那么你怎么样得到？啊，基本上讲这个道理了。啊，那么有智慧的人不会这样讲啊，这个是这里说的。好，好，那这个是这个偈。那我们再来接着看啊，下面那个偈。啊，这个是非难，前面这个偈是八三八偈，是这个魔见体啊，魔见体非难，这个佛陀的啊。那你怎么知道你有正道，或是你怎么依法修行而成道啊？那么底下他就讲，佛就回答他啊，佛回答他，他说非见闻知觉啊，到八三九偈啊，非见闻知觉，亦非持戒者，非不见闻等，不是见闻觉知，也不是不见闻觉知，啊。重点不在啊所见所闻，而是重点在执取啊。那么非不持戒的，亦不是这样，亦不是不这样啊。亦非持戒的，亦不非持戒的，亦不持戒的啊。这本是一句，这本是一字，非见闻知觉，非不见闻等，不见闻知觉啊。那么如是论析者，如是论析者，亦舍我所啊，所以啊，没有人证的我，没有所证的法啊。这般若经不断在强调这个，其实也是从这个佛的本意来的啊，所以。般若经其实在抉择无我的甚深意啊，无我无法啊，所以一般你说这个我空法空，其实是符合佛说无我的啊，符合说无我的。这个义品是众义经，义品是现前可知最早的佛说，最早最早佛，大迦叶还没结集之前，这个已经结集了。大迦叶没有结集之前，就是义足经。跟法句经，啊，这两个已经结集了，啊，所以这个也没有如是我闻啊，没有，法句经跟义足经，这个是大迦叶结集以前就已经结集了，所以这个是最古老、最可信的。阿含经还掺了很多部派思想，有一些啦，不是很多了，有一些，啊，但是义足经里面啊，保留了这是最原始的佛法，啊，其实是这样的。好，那么你看他这里基本上就是跟般若经讲的也一样嘛，所以他会引义足经啊，你看。啊，如是论析者，亦舍我所，亦舍我所啊。那不取诸法相，如是可得道。啊，就是《金刚经》讲的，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若见诸相非相，即见如来。啊，你就知道佛说我的深圳，其实就讲这个道理啊。那你说大圣经典是不是佛说的？啊，就真的是符合佛的这个说法啊。其实是这样的，啊。不取诸法相，啊，如是可得道。如果他不同的方法，他是这样啊，一见一闻即一智，啊，他是这样，啊，我们对照不同的方法来看啊，他说一见一闻即一智。见闻觉知啊，智就是知啊，即一智啊，一见一闻即一智，一戒一行不严禁，啊，不严清净啊。
无见无闻即无智。啊，这个翻起来反而不如大智论翻的还比较好解释啊，无见无闻。这个是罗什翻的了，啊，无见无闻即无智，无界无形不严净，所以这个翻起来反而比较还不容易懂啊，无界无形不严净。他说前面是讲嘛，那你怎么知道啊？你有得到就是得清净啊，你怎么知道你有没有清净啊？那么得到清净，那这里就是在讲啊，那么真正的清净啊，并不是你所见到、所听到、所知道、所觉到的觉悟到觉所觉知到的啊，并不是你的见解啊，你所听闻的或你见知的，也不是因为你持戒就清净，并不是因为哦你照着规矩做你就清净啊，并不是，但也不是说你都不需要知见闻啊，你不需要见法，你不需要去听法，你不需要去了解这个法啊，你没有任何的知见，不是这样，就是说它并不是说你有去闻法啊，你有知道这个法，那么你就能够，也不是你有照规矩做你就得清净，但也不是说你都不需要有正见，不需要听闻正见啊，不需要去理解这个正见的内容，那么也不是说你不用持戒你就可以得到清净，不是这样子的。清净不清净它并不是你有没有见闻觉知的问题，而是啊你有没有执着的问题，有没有我所的问题啊，你执着这个有我见有我爱，你贪恋这个，你执着这个，因为从什么知道你有贪爱我爱，因为你的我见而跟人家斗争，因为你的我见人家不认同你的我见，不认同你的见解而你起烦恼，那从这里就知道依我见起我爱，依我爱有我所爱啊，有我见依我见有我所见啊，这个是我认同的啊，我认同的是对的，然后你因为这样起烦恼，所以你要不取诸法相啊，这样才是清净啊，这得到的意思就是清净啊，那么所以他这里又解释清净啊，取着啊，他这个是内己啊，是清净，那这里就讲清净了，不缘见。好，那所以他这里讲后面又有啊，他说放弃此等无取着啊，不依己有思维见啊，不依己有，思维见啊，真正的清净啊，其实他讲这个道理。好，所以啊，这个是839的寄送。好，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那这个是佛的回答啊。那另外，如果我们依这个经籍里面啊，这个是比较早翻的，比较早翻的经籍里面的啊。那么这个是郭良健在1988年翻的啊，但是有些翻的白话，他是翻白话啊，但是我们看的可能会比较明白，但是可能不是完全正确了啊。那如果是这样来看的话，他说如果依他这里来讲啊，那么我们做解释啊，我们做比较能够清楚的解释。他说摩根底啊，我说的清净啊，不是通过啊，那么这个你所知的见啊，不是通过啊你身体上的一个羞耻啊，也不是通过知识啊，那么文字那来获得的。我说的清净啊，并不是全然是透过这一些来获得的，所以你有知识不代表啊，那么你清净，你能够了解这个
文字的内容也不代表你清净，那你完全都照这个规矩，那也不代表你清净啊。你像提婆达多十二年中也都不犯戒啊，那么出家之后大概至少有六年，因为佛十二年中，十二年后才自戒的嘛。那他是大概第六年、第七年出家的嘛，所以他至少有五年他是持戒清净的啊，他没有犯啊。那么犯的这一些都不是因为提婆达多啊，都是因为其他人啊，所以他至少在这一部分看他是清净的，但是清净不是只是这样行为上的不犯，那也不是你了解这个道理你既一受持这个佛法那也不是这样但也不是说不需这样。那你说，那我既然不是这样，那我就不需要照规矩啊，我就不需要听闻正法如理思维啊，也不是要这样，但不是这样就可以其实在讲这个道理啊，不是不需要这样，但不是这样就可以清净不全然是因为这样就可以清净，所以它并不是通过知识那么这是见解听闻而有的种种的知识并不是通过这样来清净，但也不是说你都不需要这些你就能清净，而是你不只取任何，你不只取这一些当中的任何一个法那么你是这样做，但你不只取那你也不是不这样做你只是不只取你现在，所以没有我所嘛那么这样你的内心才会真正平静，这样你的内心才会真正极静、真正清净在讲这个道理所以没有贪恋我及我所的存在。那摩建提接着就问他就问我们再翻过来看，若不见闻的亦非持戒的，若不见闻等非不持戒的，如我心观察持雅法得道这个是八四零记他是这样，他说若不见闻等这个是反问这个是佛说的，这个是佛说的，这个是摩建提说的这个是摩建提让问，那么佛回答之后他又重新让问就责问非难了让问那么若不见闻等就照着前面讲非不见闻等见闻等亦非持戒的，非不见闻等非不持戒的，如我心观察持雅法得道那前面的都是一样的了后面的其实就是说我思此为愚迷法诸人依尽即解尽我们把它拿来对照了那么后面的这个其实是一样，后面的这个他解释成说我思此为愚迷法我思此为愚迷法愚昧就是迷昧的方法愚迷法了，迷令人迷惑了，愚昧迷惑的方法的说法了愚迷法诸人依尽即解尽说一切人都是依这个法正法而得清净的，诸人依尽即解尽
所有一切人都是依这个对法的理解啊而得清净的啊，那么基本上是这样。好，那如果是这个里面的说法啊，840啊，他说啊，如果说清净不是通过啊，那么见色啊，那么闻声啊，那么透过种种的修学啊，那么知识啊，还有就是持戒良善的举止啊，持守啊，就是你要依着所说的去理解，依着所说的去遵守，遵守一切啊，比如说各个宗教各个都有它的戒律，有它的观念。那么你不理解这一些啊所说的，也不照他所制定的规矩啊，不遵守他所制定的规矩，那么而就能够获得清净。那么这个是一种很让人困惑不解，他说这个是很糊涂的观念，就是这其实是一种很让人困惑不解的说法。如果我不依照啊，就是说啊，比如举例来讲，我们要依正法正律，要如法如律，我们才能够得清净。现在你说不用依照法，不用依照律，我就能得清净，那么这个是一种让人很困惑的说法啊。那么现在讲这个，那其实佛陀是说，他已经跟你讲了嘛，我不是说不用，但不是说啊，你就照着我说的做，那么你就可以得清净啊。所以很多人持那个戒禁取的，他就会这样啊，啊，这佛这样说，我就照这样说就好了，我就清净了。啊，不是，你很明显看到这种现象，他就认为我只要照着说啊，佛说要15天洗一次澡，好，那我们就15天才洗一次澡，啊，那这样我就清净了。那不是清净，不是你完全照佛所说的，那么这样你就清净了。佛说三依不离身，好，那我就啊，因为我们没有依嘛，所以我们只要依种一个依波带背着在身上啊，不离身，这样我就清净。他并不是这个道理啊，但是他也不是说那我不管这条了。我都不用了，也不是说不用，但不是这样做就清净啊。他在讲这个道理，而是你有执着，你即使执着法、执着律，它都让你的内心不清净、不平静啊。为什么？因为你有执着，有不执着，有清净，有不清净，你的内心就起种种虚妄分别，会在你的内心掀起斗争，会在你的内心掀起争论，然后你再会动发牲口去跟别人争论。然后会指责别人，然后怎样怎样怎样，就类似像这样，那这样就会导致你不极静、不清净。其实他在说这个道理。那你对一切法的执着，啊，像这里主要像《般若经》很重要的在讲，说一切有部派，他对法的执着，那么会导致他不能得解脱，啊，所以他才会讲，我空、法空、法空，其实就是法空、我空。如果你对法有执着，那你不可能证得无我。如果你对法有执着，执着有自信，你说你证得无我，那个是真三慢，没有真证，未证言证，啊，你不是真的证，你以为证了，那其实没有。所以一样，你对于正法的执着也会导致你，啊，因为它是一种我见我爱，你执着，执着就是你很坚定的，而且你因为没有人啊照你的说法、你的做法，那么你会起烦恼的，啊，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啊，那么所以他在讲要离一切细论嘛。好，那这个是840记啊，说真正的清净不是因为你的见解啊，你所听闻的，你照着这个所说的啊，那么言行举止，那么都所谓的如他的规范来做，那么你就清净，并不是这样子的。好，那后面佛的回答啊，我们就下次再来讲啊。那么这个重点都在讲。啊，对法的执着了，对法的执着啊，所以他后面就讲啊，841记就是讲到，因为你一旦有执着，你就会有斗争，会有争论，先在你的内心起争论，然后再表现在外跟人家争论，那争论就是一种烦恼相应的东西啊，那烦恼一定是我见我爱，一定是这样。好，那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啊，然后下次再从840记啊。841记啊，下面那个是841个记。好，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